小鱼不是台湾的吗？马来西亚。欢迎浪。找不到老泉，欢迎抬头就是阳光。你是贤妻良母没错，哦马来西亚的，我发现马来西亚也很多人加我。下个月什么时候回汕头？你看我们大陆人，一加我就要约炮。谢谢关注，欢迎失宠。你看我可以全国空降，你错了我还可以国际空降。见面就这么简单吗？你觉得见了面我会放你走吗？舍不得动你。欢迎简简单单。我先走了，好的，你去忙吧。好的，晚安，你要睡了，好早哦。欢迎随缘。欢迎倾国倾城，可爱的女生下不了手。欢迎黎明前。我还在外面买东西。你今天又出去打工了吗？6点钟下工。欢迎醉朦胧。好白，我怀疑雨巷他会看盘。嘿，菜布。的人不喊你，爱上你我不撤退。多少我不闪躲。嘿 ，Steven， 最近去哪里了？叫啥外送？我想叫那个鸡公煲，辣的，变态辣。欢迎菜布。欢迎泰山压顶。怎么看不到奶子？因为你看，我跟你讲哦，那个官方他现在就在我房间里，他等时时刻刻盯着我要封我的号，所以我很谨慎的穿了一个不露沟的衣服。我相信就算我不露沟，你们也会爱我的，对不对？我去过罗兰直播间一次，他不理人我就走了。我觉得他还好啊，他口才棒棒的。去你心里了，你都看不懂，你就会吹牛。史蒂芬，快去怒冲一下！欢迎4556。
欢迎老王。Hey CCTV， 欢迎杨耀威。你去换件衣服吧。真的吗？我不相信。哎呀，听起来好惨哦。温寒博听起来好惨哦。欢迎石灰。哇哦，谢谢星星，星星你来了。我看一下星星你在哪里哦。欢迎一个人，好久不见，有没有想我？欢迎 AT， 你不是在打游戏吗？怎么舍得看我？欢迎一个人。欢迎炮哥哥。这个无情的男人，就是连几百都没有。欢迎温柔的姚美人。小江每天拒绝我170心碎。欢迎猛哥。去。